我家的第一台热水器，那是记忆中呵护的温度。我的第一台热水器，那是独立后体贴的温度。我们的第一台热水器，那是团圆时幸福的温度。万家乐，温暖我人生的每一个时刻。万家乐，乐万家。好了，回来了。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春点位。这是今天的第一场比赛，由第二要对阵的是 Classic。你先报一点，我接个电话。好，这边蓝色的就是 Classic， 是冲在了左上角的十点钟的位置，神之长子。而右脚红色的这个神族选手就是青本。青本的今天能不能够先翻 Classic 吧？双方的开局其实都差不多的。PVP 其实没有太多的我们说的这种奇怪的开局啊，这种地图一般都是双兵赢开，压制了之后再说。好，双气，双方的双气。哎，九幺去哪里了？我马上来。哦，我还以为你在洗碗呢。我马上来。啊，你上来就洗碗。双兵营，双兵营，你干嘛吧？你是不是在发微博挣钱嘛？把人已经打电话来催了，好吗？什么发微博挣钱啊？这不叫发微博挣钱。我也要发的，你快点呀！好了，我发了。我要挣钱的呀。好，我们来看比赛吧。你来 OB 欧着，我先把钱。12点。啊，好，对的，你欧着啊。这，你都正好了。我艾特你了，你自己去回一下。我们也是没有办法跟大家说，对不对？养家糊口不容易。好背。这个是什么？青本很稳啊，去看了一下。哎，管他是什么，我是转发你的吗？还是怎么样？应该转发我的吧。哦。哎呦。野影刀吗？还是怎么样 ？VC 好啦，或者说影刀塔在家自己家里面。不行，又感觉喉咙又难受了。好了，我转好了。来看比赛吧。嗯。Classic。好，应该是看到这个 VS 了啊，没看到 VS。那这样的话，青本这个 VS 有机会打到东西。也野了，野影刀好像有机会哦。他如果先飞出去了，很可能被影刀砍伤的。一般来说，现在的这个 VS 一般都是出两个限制的，所以说我觉得不一定，就看青本是不是出第二个 VS， 出第二个先知，只要出第二个先知，然后 VR 好了之后出个 OB 就没问题，就只出一个吗？一个的话就遭中了。哎呦，对，只出一个啊 ，VR 给我感觉应该是刚刚好来得及。这个砍得怎么样了？进去节奏会不会乱？进去我看看家里面啊。哎呦，两把炮台全部放了。他看到还有一把，还有一把，看到引到了，问题不大。看到了，家里面直接先来得及，来得及，他先把农民拉走了，那么无情的呀、啊。
待会再放个立场，不就守住了吗？就看这个先知，好切，这也太求稳了，尴尬了呀！这个引刀，哎，反应呢？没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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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用。您、啊、您有那个？家里面叮当的出来，刚好，刚刚好，金本什么都算到了，的确什么都算到了。掉根水晶，问题不大。双方这个交换，总的来说都可以接受吧。五个农民还行吧。对啊，你死了两把引刀呢。好，继续杀六个、七个，还可以，可以，没事没事，行吧。这种农民其实都可以接受。你要知道你是拿兵去换农民，对，这个局是清本现在一个是一个小比较大的优一个优势、啊、不能说大优吧，就优势小优小优，他这优势可以让他直接先把三基地点，嗯，好，上个头盔影响不大。没什么机会啊，感觉这两个先知啊，除非是能够切到一个很好的位置，不然的话也就放放这个偷窥了。那他还是可以先开三基地，有偷窥的情况下你先开三基地，而且这个下巴他刚才这个引刀气体消耗太大了。现在清本我感觉我的喉咙好像有问题啊，好难受啊。你怎么了嘛？我咳一下。肯定有点喉炎啊，这个没办法。这做我们这行的呢，天天说话，那嗓子不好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好，这边直接先三开。现在新本的这个任何的一个节奏啊，都比 Classic 要快一步。嗯，就说。只要掌握住这个节奏，清本是可以牵着 Classic 的鼻子走的。但 Classic 还是很平啊，先把三 G 先甩了再说。不，他这个三矿肯定要甩啊。清本看到了，我觉得直接两个不朽的时候可以打一波了。要么这两个不朽，然后直接推三 G 了，你就一些追猎有什么用嘛？出一个冷静池直接前压三 G 那么多兵营，有角速有 VT。我现在就怕清本出那个冷静出门的时候被点掉，他冷静操作有问题，对吧？这波冷静一出来就可以往前推了。清本的冷静操作其实就很不小心，嗯，很容易被这个出现意外、出现空难什么的。哎，他们都说你声道发炎呢，喉咙不舒服。对呀、啊，就是声道发炎嘛。什么叫声道发炎？哎呀，就是你发声的那个声道。那怎么办嘛？他们说是阴道炎。阴道炎，你们这帮狗、啊、太他妈污了！你们这些人。嗯。好了，来了啊。这一波是肯定要前压的，你这个没刷波差一波就死了，只要刷波差三个球你就没办法打了。有没有差嘛？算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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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随便打。这几个白球加几个那个刚和球，主要这后面两个不朽猛。对呀、啊，这提速差不猛啊，一样的呀。也一样，也一样。一样的，你几个追猎你打得动这波部队，差的你妈妈都不认识。还前期这个引刀暂时没有搞到东西，对，亏了就你强开三基地，别人看到第一时间看到就一波了。不如把引刀强行相守，那又怎样呢？两把刀白砍，四把刀白砍，那就有点凶。走呀走呀，四个非洲人还是有点痛的。他的叮当呢？叮当飞过来了。
哎，被秀了。还有，耶，马上到了 OB。不是有那个吗？有先知吗？他已经忘了有先知这件事情了吧？他先知死了吧？可能有。哎，无所谓的，无所谓的。他这个局面就不可能输得了。对，这是实话。这送点兵又怎么样嘛？刚才送光了都无所谓的 ，A 一下就死了。克拉这个反正这种兵力上优势太大了，现在不可能挡得住了，随便 A 就好了。第一盘克拉斯没怎么还手，新本盘还是因为战术的问题，对，还是因为战术的问题。好，一比零。第二场我看看，第二场。第二场，奥德赛，我对这个新的这个界面好，就感觉很难受。好了，够吧，进吧。好。哎，亲本不会要进决赛吧？干嘛亲本就不能进决赛呢？凭什么？凭什么不可以进吗？亲本也有实力的呀。好了，都到齐了啊。嗯，够呀。白门龙还没开始啊，白门龙过一会儿。白门龙第三场还是第四场？第四场。你们不要急，今天晚上四场播五。对，肯定会播完的。白门楼是最后一场，第四场压轴。对，今天中间是大可打古米火，然后书本打 Hurricane，嗯，然后接下来是最后 Innovation 对小 Hero。今天我很期待 Hurricane 的表现。Hurricane 如果能够跨过书本这一关的话，那他这个就成长了呀，就真的成长多了，就到位了，你知道吗？其实我们的八强啊，其实。种族分配还挺平均的，三个神族，三个虫族，两个人族，对，挺平均的这个分配。好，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尊点位。地图下方五点钟方向的就是蓝色的神族选手 Classic， 地图上方十一点钟方向就是红色的神族选手青本蒂尔。Hurricane， 你们放心，我们下一届会叫他来的。我们争取在十二月份把这个比赛做了，再打一届嘛？对，再打一届。到时候也要看选手们的那些赛程，就这次功夫杯的选手的赛程就没办法，他们 IA 跟那个 Microsoft 今天好像就去美国了，他们去美国玩去了。然后呢？然后嘛，义不他们要就全部去嘉年华了，我们功夫杯季后赛要到嘉年华后面才打得了。哼。那嘉年华后面那就打新版本的了。哎呀，再说吧，管他的呢，管他打新版本老版本什么情况。那赶紧把这个比赛打完吧，就现在的想法。我也觉得，我再也不会做这种什么联赛循环赛制了，再也不会了。哼。不，你也不要这么说。
你的初衷是好的，让中国选手多进行一些锻炼，你的初衷是好的。等等，我再也不会做了。但做到后面呢，事与愿违，也不能怪你。对啊，我自己怎么好看怎么来，反正我服务观众的，老对不服务选手的，我靠！你说的没错，还是你说的那句话：狼吃肉，啊、狗吃屎。那是的呀！你妈的，我现在这个想法就是这样的，我就服务观众的，你妈的选手不过跟我没关系。怎么好看怎么来，你打得不好看你就吃屎。好了，这什么东西啊？什么桌子啊？哦，使徒在这些埋伏啊，随时准备潜入。这边看克拉斯克怎么打。哎呦，这个使徒走位，哎，刚绕过四个。这个使徒进去至少四个农民吧，至少四个。一把炮台，只有一把炮台。哎，没飞、哎没哦。他直接走进去的。哎，但是这边四个追点有点猛啊。两个。走上去。正面被吃了一个追点。压力有点大，这正面压力有点大。双方其实都在抗压，这个时候都在抗压。四个农民，还好。看正面，水晶也可能要被点。立场，没隔。还好有把力水晶啊。这个水晶如果没有的话，或者照的晚一点的话，正面可能损失就很大。那现在这个局面，我觉得 Classic 又不好打了呀。对，哎，你不要被隔个追猎啊！哎呦。他还有大炮台的呀，你被隔一个就搞笑了一会儿。哎，我发现青本都打到这种关键的局势就很稳，感觉。对。感谢这个三年卖国计划孙一峰的一个飞机。老子这种你妈的人，虽然不是什么浓眉大眼，但绝对不是卖国的人，好吧？在这现在比较空的这个时间段啊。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我们这个比赛啊是万家乐和这个态度赞助的，态度就是态度，大家也知道，就是李晓峰做的这个外设的公司嘛。然后他们在那个天猫旗舰店13号会有优惠，你们在我们右下角那个地方可以扫二维码就可以进那个天猫旗舰店的，就态度的天猫旗舰店啊，13号会有他们的什么优惠活动。听说是什么耳机史上最大优惠，对吧？对对对，什么耳机，他们的那个最新款的一个耳机的一个优惠。哎呀，这次是天猫的活动，13号。哎，封一下，没机会了。不骗你们的呀。好，再来。死了呀！你这个打太急了。打不进去，他也想拼一下，拼不进去。好，这排场还可以，但是有，但没，我觉得没用啊，有这个呀，有那个有能进。对啊，那个不朽简直就是输出爆炸。哎，能进秀死了。哎，不会吧？这能进秀死了、啊，又来一个不朽，又来一个不朽，又来一个不朽，没问题，还是打一个。哎呦，你看下来，下了一个秒一个，这你看下来。这波交换又亏了。那这样的话，科技整个科技兵力全部吃亏啊！别人不朽再顶一波，你又死了。下巴什么情况啊？这个 PVP 他不是号称神族内奸吗？看到亲本就看到爸爸一样。好，过来继续烧，两个追猎能怎么样？能翻天呐！青本这种很功利的呀，占了优势之后就直接打一波的。
哎，急啦！这就还打毛啊？这还打？死了！在打毛啊！这种从这里路过全倒。为什么？我怎么觉得青本突然变强了？青本本来有段时间就很强，克拉斯克强行出自爆球来防。这一个自爆球就算你出来也没什么用，让你炸，你不可能打到全内打的。你这秒，哎，强行，你隔开又怎么样嘛？隔的也不好，你只把不朽的这个射程隔开的话，那还有机会。自爆球，哎，到了，哎。漂亮打了呗！漂亮！这个不秀惨了，很极限啊！这波秀，他全部散开，两个不朽装上去。你妈的神之长子被打的妈妈都不认识了，这真的打的妈妈都不认识了。来了来了，清粉，他们爽的要死了，现在这盘赢了就$1000了。好了，都到齐了。三盘啊，嗯，他们下巴打歪了，决定收回你的下巴。哎，不过我是觉得青本就算上去，就他再往上走一步嘛，就大可跟孤明火他都得死呢。反正他也打不过大可孤明火，还不如让 Classic 上去的。我觉得 Classic 上去还有机会还多一点。凭什么？你分奖金给我呢？不是这么说的呀。就从我们的角度来说的话啊，你要说凭什么呢，没什么话好说嘛。他不干的呀，我凭什么我要让嘛，我上去也能赢的呀，每个选手都这样想的呀。其实这次比赛打完之后啊，大家对年底的这个嘉年华也应该有大致的判断了，到底谁强谁弱也应该知道了。对，伊拉的我已经看过了，是绝对没有机会的。伊拉的不可能，我跟你说，嘉年华飞韩能够干掉韩国人的，只有 Serio 跟逆捕有点机会，就爆个冷干个韩国人。其他你看不起，你看不起墨西哥毒枭呢？墨西哥毒枭也有点机会 ，Major 也有点机会，然后剩下的人没有机会的。你看不起你妈的精灵王子呢？精灵王子死怒他。对啊，死努特就得了吧，算了吧。你不要小看死努特，死努特真的就算了。飞韩只有这三个人有点机会，拿点分。5-0的 Morinod 好像又回来打星系了。我看 WESG 法国赛区他报名了。哎呀，守望打不动，然后星际又有比赛，那怎么办嘛？法国赛区也就法从混点奖金嘛，也好的呀。法国多了什么 DNS 这些人一大堆呢。他反正去报名那个了 ，Morino 的他反正守望也不打了。守望其实啊，我觉得啊其实。在实力差不多的情况下，其实还蛮好玩的。怎么说呢？玩是一个蛮好玩的一个游戏。你要说打比赛呢，就另外一回事情。就比赛嘛，不是很好看；玩嘛，蛮好玩的。守望，我跟你说，明年是守望一个关键年。为何？为什么？我不是说守望游戏啊，我说的是守望电竞这一块。为什么？因为明年他的 OWO 是骡子是马就拉出来。亮一亮的呀，对不对？
就明年守望的那个电竞这部分，如果赢了，就赚得盆满钵满，创造一个全新的电竞模式，然后跨时代的一个东产物。如果输了就一塌糊涂。那你作为电竞界也是资深的一名从业人员，对不对？啊，从你的经验上来看，你觉得他的明年的 OWL 会不会火呢？我用四个字来形容，啊，九死一生。哈，可以，稳了，不是稳了，真的，我说老实话，九死一生。你妈这个 OWL 的设计是我见过的全世界最傻逼的电竞设计。干嘛？你觉得傻逼，说明你没看懂。我告诉你，是呀，所以我说九死一生呢，也许是我浅薄。我告诉你，说不定就是因为你浅薄，看不懂他们。对对对，也许是我浅薄。啊，四个使徒压制其实也压不到东西。暴雪爸爸没给我钱呐、啊！暴雪爸爸给我什么钱呐、啊？我靠，你妈守望把星际的舞台都拿走了，他还给我钱？哼。那赶紧挂吧，我操。哎 ,Classic 死了呀。来不及啊。糟中了。这个反应刀亲本打得太聪明了。不过 Classic 先知稍微出了晚一点。我觉得这个先知如果回来的话，或许还能抢救。我克拉这个现在这个局面不就九死一生的局面吗？对，那不就跟 OWL 是一个样子吗？是呀、啊，不，我们场间我可能很多观众都不了解这个东西，我场间跟你们介绍一下。现在看看比赛啊，你们就知道为什么我说九死一生的。好，引刀来了，他啊。哎呀，死了！这你妈这根水晶最关键的一根水晶啊，艾尔大停电。好了，直接刷 VR 不就结束了吗？他还是我认识的 Classic 吗？直接刷 VR， 他想把引刀穿走，穿不走呀！直接刷 VR 就我结束了，GG，走了。对，他不会GG，他还有一个罩。这跟死有什么区别吗？再来两把刀你怎么办？他还有个罩要干嘛？我分开呀、啊！我两把刀，我又不是弱智，我可以分开的呀！哎呀，接走狗逼！他就是等你罩的。好了，在家里面再刷两把刀，你打个蛋。哎，被修成马了。哎，我又来一把刀，怎么样？我又去家里面砍。好气啊！哎，这一盘真的是修成马了。哎，为什么？神之长子突然感觉那么弱嘛？被亲本你妈的各种秀，他妈真的九死一生啊！真九死一生！好了，死了！守住了呀！下面还有一把刀好吗？怎么守住了吗？OB 出来了呀 ！OB 出来了，跟死有什么区别吗？那本来就九死一生。哦，你的意思就是到最后会有一个你妈神奇的东西拯救他了？对啊，你又想怎么紫霞仙子都有你妈孙悟空来拯救是不是？为什么不能拯救吗？妈踏着七色云彩，对不对？身怀盖世武功，妈这不就说的是 Classic 吗？我告诉你，下巴都打断了。我不下不说，这盘你就说告诉我，如果卡这个如果翻盘了，你怎么办？翻盘了，那就证明你妈 OWL 有望了。这他妈这怎么翻？人口其实没差多少。没你想象中那么烈，黄旭东，我告诉你，真可能翻盘了，待会儿。农民他七个，干嘛？他七个农民而已啊，你送一波不就好了吗？我现在打一波，我怎么送？
妈清本这个不要脸的，那么功利。不过我觉得 Classic 其实防的还算是比较那个叫做什么呢？我觉得比较他能防成这样已经很牛逼了。对对对，一般来说就被砍的时候可能就退了。嗯，这个比赛他们还很重视。要想想看多少美金好吗？这很重要。对。我告诉你，清本开三矿，只要清本不打一波，我觉得 Classic 最有机会。只要不打一波就有机会。好，进来开炮台，反应很快。但我觉得今天清本状态有点好。啊，状态是很好。真的有点好。他肯定准备了这比赛的。对。Classic，你开三基地，开别人就干你。我这水晶看不到三名，还好。哎呀，农民补上来了。干嘛？人口差不多，兵力也差不多。你的意思就是能翻哦？对啊 ，OWL 有希望呀。是有希望的呀，九死一生嘛，不跟你说了有一生嘛？哈！妈的，这波来了怎么办？这波来了如何解？干嘛先？先追猎全部踩陷阱。耶、yeah? 哎对吧？然后围着等着，你给人家跳。正面来了呀！正面来了呀！不要管呀，干嘛？好了呀，这波追猎。这边有大炮台，你打得进来？我人口不比你落后很多的、啊。就靠正面三个球了，我跟你说。我三花也开好了。就真是正面三个球，四个球，这四个球是决定胜负的四个球。又踩个陷阱，我还好没踩到那个，没踩到最多的球和两个，哎，真的三个真的守住了。是的呀，我靠，真的九死一生的、啊、你来嘛，我也有三个球的。好，这个我阵型完美。这两个炮台不敢去，这两个炮台不敢去，到时候就打到底了呀，一波肯定往死里捅啊，想都不用想。还有最后一把炮台，最后一把炮台其实作用不是很大的。开好了，作用不是很大，就看输出了。这一波白球四个，哦，哎呦，这几个、哎、这波白球这个白球还有点凶啊，真的猛，这是白球。再来一波叉就打穿了这个，哎，漂亮，这几个，这几把立场你还打毛啊？好，再刷波叉，这波能不能冲起来？冲起来，白球在那边也有一波叉顶上去了，把布球顶住了，哎，守住了，那排叉顶住了，又来一个布球。啊、这几个叉很烦，这几个叉很烦，有点凶，这几个叉有点凶。这两个幻象、啊、好点掉，这两个幻象真的是真的是帮了忙，我跟你说。嗯，这两个幻象吃了很多火力，守住了，守住了，守住了。好，又三个球和球，差不多这波换的，但是 Classic 还是更紧，紧得很，紧得很。这三个球怎么办？这三个球他解决不了，他真的解决不了。下面刷两把引刀，哎呦！死了死了死了！你现在在合三个球，你下面两把引刀你解决不了，绝对解决不了。我跟你说，这压力太大了，正面。这两把引刀还可以分双线。是的，压力太大了，他也不分了，直接进去砍吧，能砍多少砍多少。反应很快，正面压力那么大还能反应过来也不错了，但正面你怎么办？强行啊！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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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牌叉刷出来不可能挡住。GG 其实挡的已经很不错了。对，只能说这个 Classic 今天状态没有清崩好。